这小家伙越大越皮实，你瞧，奶凶奶凶的。来，让大家看看你长什么样。现在，哎呀，你瞧这脸多胖乎，还不让看，害羞了啊？难道叫两嗓子都渴了吗？哎呀，你瞧喝水喝的还有模有样。来来来，你瞧这脸多胖乎，大包子脸，你看眼睛还挺大，捏着圆滚滚的，多好玩。哎，他想干嘛？又找狗妈妈去了，估计开始和狗妈妈玩。瞧这家伙，皮似的，越大越皮了啊！你看，又咬狗妈妈耳朵，这家伙，哎呀，狗妈妈直接把它给顶起来了，真是越大越皮，狗妈妈都快烦死它了。来来来，帮狗妈妈带个玩，来过来吧，我陪你玩一会儿。就说打起来就打起来了，你想干嘛？你瞧这家伙。你看给气的，说了脾气来就来了哈，错了没有？行了行了，去玩去吧。瞧这家伙，害怕了，因为呢，这家伙刚才在欺负他妈妈，所以说教训了你一下。你还敢咬我是不是？还要不要？哎呦，这家伙越大越皮了啊！自己玩的还挺开心，你看，让他自己在这玩吧。